早上好，今天的体重是117.4斤。一大早就收到快递，还好在我出去玩之前收到了。过几天要出去玩，鉴于上次我去长沙3天胖了6斤，这次特意备了这个餐前节剂，防止我出去玩多吃长肉。看到好多美女在推，说是能帮助阻断多种热量，我就挺心动的。而且我看里边成分也很友好，有益生元，外出胡吃海喝的同时还能保护肠胃。里边是这种小条的独立包装，可以直接放在包里。今天早晨还是酸奶碗。这个酸奶我提前已经把它拿出来了，然后现在也没有那么凉。在我出去玩之前把它消耗掉。加一袋这个青汁。加了蓝莓和一块黑巧。涂一个口红。因为要出去玩，这2天一直忙着做攻略，还准备出去玩之前再逛逛街，买点衣服。化了个妆，一会儿打算出去吃饭。然后今天戴的项链是这样一条，跟我这个上衣还是挺搭的。口感是淡淡的甜味。点的这几个菜都很好吃，点了绿叶菜就是上的慢了。牛肉炖的烂糊又入味，豆腐是这家店的特色，这个味道也还可以。炸糕也是这家的特色，怎么第一口没咬到馅啊？豆沙馅的完全不油腻，没忍住直接吃了3个。刚吃完饭出来就下雨，雨又下大了。